我觉得也是时候了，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我一定会爱你到永远的。好，等一下，等我过完这一关再说。你再这样，人家要跟你分手。真的吗？正好我长那么帅，早就超多正妹跟我告白，我还在想要怎么甩开你呢。怎么会这样？你不是说你会爱人家到永远的吗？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我一定会爱你到永远的。哎，不对，我应该要看着你比较有。重来。为什么？哎，我觉得也是时候了。你不对。